往之后才能去，不可以走。跳完之后才能走。怎么跳呢？很简单，试试看，举手，举手，试试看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这有窗户，窗户，窗户，打开，关起来，打开，很简单，很简单，这就好了。然后呢，男女不一样了，男女不一样，千万不可以搞错哈。然后是这样，然后是这样，关起哦，打开，关起来，打开，关起来，好看吗？那可爱的女孩子们呢？这样子轻轻的，看不太多的，他是我听到我来的。第一次看到这样子，打开，关起来，打开，关起来。等一下听到，一样，一样。好，大家这样啊。OK， 现在练习しましょうね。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听到一样，大家这样啊。大家一起来跳，大家合作。耶！大家都支持大家，不辛苦。